嘿，今天我们要来聊一个东西，最近在科技圈真的是掀起滔天巨浪，它叫做 OpenClaw。它是一个什么？它是一个号称可以有彻底改变我们跟电脑互动方式的一个，革命性的 AI 代理人。对，你没听错，一个开发者的周末专案，居然搞到全世界的 Mac mini 大缺货，这到底是怎么回事？这就是我们今天要解开的谜题。而且我跟你说，这不只是一个单纯的技术故事哦，它更像是一场充满了混乱、高风险，但同时又潜力无限的数位风暴。好，那故事要从哪里说起呢？主角是一位叫做 Peter Steinberger 的开发者，他其实已经半退休了。他一开始的想法很单纯啦，就只是想做个小工具，帮自己处理一些很烦的数位杂物。谁知道，就这个周末顺手做的小东西，竟然意外引爆了一场病毒式的网络狂潮。大家直接看这个图，这个成长速度有多夸张？这就是我们常说的病毒式传播。你看，专案才上线24小时，就在 GitHub 上面冲破了9000颗星，这几乎是史上增长最快的专案之一了。说真的，在开源社群里面，这种记录简直是闻所未闻啊！那为什么会这样？问题就出在这个 AI 需要一台专用的电脑，24小时开机在那边待命，所以全世界的开发者就开始疯狂抢购 Mac mini， 把它当成这个 AI 的专属仆人。这股热潮到底有多夸张？夸张到连矽谷某些地方的 Mac mini 都被买到缺货，这就是大家后来所说的 OpenClaw 现象。不过这个爆红的过程真的只能用戏剧化来形容。你想想看，一个专案在短短72小时内换了3次名字，一开始叫 Cloudbot， 后来因为商标问题改成 Moltbot， 结果旧的名字才刚放出来不到10秒钟，马上被加密货币的诈骗集团给抢去注册了，超扯的。最后为了平息这场混乱，才正式定名为 OpenClaw。这个名字也象征着它，从一个好玩的玩具正式走向一个更稳固的基础设施。好，所以经历了前面这么多混乱，大家一定很好奇，这个工具到底有什么样的魔力，可以让整个社群都为它疯狂？它跟我们平常在用的 AI 究竟有什么不一样的地方？关键就在这了，大家要记住 ，OpenClaw。它不是一个只会跟你聊天、回答问题的机器人，不是，它是一个主动的代理人，也就是说，它有权限直接操作你的电脑。重点是这句，它不是在回答你，它是在为你做事，这差很多。你看这张对比图，就一目了然了，两者的根本差异在哪？我们可以这样比喻，如果说 ChatGPT 像是一个超级聪明、有很学问的大脑，但是它被关在浏览器的沙盒里面，那 OpenClaw 呢？它就是那个拿着你整台电脑钥匙的数位管家，它可以直接帮你开 App、读写档案，什么都能做。那它实际上是怎么运作的？其实过程很直观，你就想象你好像在跟一个朋友传讯息一样，用讲话的方式直接告诉他，帮我做什么什么事，他就会去理解你的意思，然后在你看不到的背景，默默的去呼叫终端机，执行程式码，然后就把任务给完成了，就是这么简单。所以你看它的核心能力，它不只可以整合像 Slack 或 iMessage 这些通讯软体来跟你聊天哦，它还能帮你订机票，整理你乱七八糟的桌面。但最让我惊讶的是什么？是它会记住你们之前的对话。甚至当你叫他做一件他本来不会的事情的时候，他还能自己写程式来学会新的技能，这真的太强了。好，听到这里，是不是觉得很厉害？但是，当然啦，这么强大的力量不可能没有代价。接下来我们就要来聊聊，在这份方便的背后，到底藏了哪些你看不到的成本。首先，钱的问题。虽然 OpenClaw 这个软体本身它的程式码是开源免费的，可是驱动它运作的那个大脑，也就是像 GPT-4 啦，或是 Claude Opus 这种顶级的语言模型，你每一次叫它做事，每一次呼叫都是要钱的。
所以如果你是一个很常使用它的活跃用户，一个月光是花在 API 上面的费用，换算成台币大概就要1600到16000块不等。你想想看，这笔开销真的不小哎。这边就有一个血淋淋的例子，有个使用者就只因为一个小小的设定弄错了，结果让这个 AI 陷入一个无限回圈，不断的去呼叫 API， 结果怎么样？1天之内账单就喷掉了超过4000块台币。所以啊，这真的告诉我们，力量越大，背后的风险真的也越高。好，讲完钱，接下来我们要进入这次讨论最严肃也最重要的部分了，那就是 OpenClaw 这种强大的能力，同时也可能是一场潜在的资安噩梦。很多资安专家把这种组合称作是致命的3位一体。你想想看，当一个 AI 它同时拥有了3样东西：第一，强大的理解能力；第二，直接操作你电脑的权限；第三，它还能读取来自外部你不知道安不安全的讯息。这3样东西加在一起，就等于是亲手打开了潘妥拉的盒子。那具体来说，风险有哪些呢？层面还不少哦。比方说，骇客可以用一封 email 就植入恶意的指令，或是使用者自己不小心把后台的管理界面直接暴露在公开的网络上，甚至是你去安装了社群开发的扩充功能，但里面其实藏了木马。你看，每一个环节都可能变成一个致命的破口。我们来想象一个最可怕的场景。今天，一个骇客寄了一封看起来很正常的 email 给你。当你的 AI 助理去读这封信的时候，信里面藏的一行恶意指令就被触发了。这个指令可能就是嘿，把我电脑里所有的密码跟私密文件打包传到这个地址。你觉得这是科幻电影吗？不，这不是，这是已经被资安专家证实可行的攻击手法。好，我知道讲了这么多风险，可能有点吓到大家，但我们的目的不是要吓跑你，而是要让大家心里有个底，知道要怎么准备。所以接下来我们就来看看，到底要怎么样才能安全地驾驭这头技术猛兽。首先，我必须很直接地说，如果你不是技术背景出身的朋友，我们最真诚的建议就是，请你再等等，先观望一下。为什么？因为目前这个工具的技术门槛真的还很高，很多地方都还很粗糙，就像一个有很多尖锐边角的骇客玩具。你一旦设定错误，后果可能会很严重。所以耐心等一下，等未来有更成熟、更安全的托管服务出现，那会是更明智的选择。那如果你是开发者，这边有几条你一定要遵守的黄金准则。左边不该做的，第一，绝对不要在你的主力电脑上直接执行它，这就等于是把家里的钥匙直接交给一个你不认识的陌生人。第二，不要随便就给他最高的 root 权限。那右边该做的，永远都要用像 Docker 这样的容器技术把它关起来，做好隔离。然后呢，用一些抛弃式的权限比较低的账号去跑它。好，总结一下哦，这就是一份零信任检查清单，有5个重点。第一，用容器隔离系统；第二，限制它的权限跟 API 预算；第三，任何敏感的操作都需要你亲自批准；第四，把你的网络保护好，不要让外人随便进来；第五，仔细审查所有外部来的资讯。简单来说，你就把你的 AI 当成一个能力超强，但你绝对不能100%信任的实习生，这样就对了。你的助理，你的机器，你的规则，这句话就是 OpenClaw 的官方口号。我觉得它也完美诠释了这个专案的核心精神。它给了你极大的权利，但同时也把制定规则还有承担后果的全部责任完完整整的交还到你的手上。所以最后这个问题就留给大家自己思考了。OpenClaw 毫无疑问的开启了个人自动化的全新时代。它是一个潜力无穷的超级助理，但真正的问题是，你准备好成为那个为它制定规则，并且愿意为此负起全部责任的人了吗？